提醒观众朋友，报税季节又到了，从现在呢到4月15号，不管是透过网络报税还是自行前往各地区的申报单位填写税表，那么你都要注意今年的税法有些改变。我们现在马上透过电话连线给会计师林清吉，请林会计师为我们做进一步的说明。林会计师您好。是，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首先想请教您，您可否告诉我们今年在新税法那么跟往年有什么不一样，要值得我们特别注意的地方吗？是的，我想今年报税的话，各位都要记得，一般我们报税的话，联邦都要报一个1040，州政府呢报一个540，这都在4月15号要报税。可是呢，我们现在要讲的是增加了，要特别注意的是，如果说你今年有收，2011年你有收到海外的亲友、外国人的亲友送给你的所谓的 gift 的钱，如果在10万块以下，那当然你就不用报什么表格。如果在10万块以上呢，记得要报一个叫3520，这个3520表格如果忘了报呢，最高可以划到你的25%，也就是你的亲戚如果汇100万给你买房地产，你忘了报被抓到的时候呢，有25万块就被国税局拿走了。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海外账户哈，海外账户就是说你要报一个叫所谓的 TDF90-22.1 表格，只要你在海外去年年底之前，你有海外的银行的存款账户，若是股票等值你有超过10000块以上呢，你就记得要到报这个表格。这个表格时间什么时候截止？是在6月30号，而且是不能够延期哦。所以各位如果说你的海外的钱资产有的话呢，赶快收集资料，这个是一定要在6月30号给国税收到的。同时今年又多了一个表格，特别要记得4月15号以前，如果你要报税的话，如果你海外的现金、海外的股票、海外的一些投资的个人的公司的超过50000块以上的话呢，除了刚刚所讲的 TDF90-22.1 表格要报，还要报一个什么8938，这个8938是跟你的税表一起4月15号去报，万一来不及可以延到10月15号。如果说你 late file 万一没有报，最后被抓到晚报了，一个表格都要划10000块。所以各位听观众，今年报税特别要静下来，小心看看你是不是以上所讲的东西都适用你。如果是的话呢，要小心报税，来免得被国税抓到会罚钱，我们所谓的税税平安。OK， 好。另外有关于这个日前海外账户查账的问题啊，不管是针对新移民还是侨胞，要怎么样申报海外资产才不会被国税局抓到漏报财产呢 ？OK， 我们首先讲到说海外账户，刚刚提到很多人他在海外呢，可能真的是有超过10000块以上的现金的存款，若是股票的话呢，我刚提到一定要记得报90-22.1，超过50000以上还要多报一个叫8938。现在要再提的是很多的新移民一旦来到美国以后呢，他们碰到几个问题的。第一个，各位知道美国是全球所得都报税，所以在去年2011年，从很多台湾、香港、中国大陆进来的人呢，你要记得你报2011年税，海外的所得跟美国所得都要报税。同时这些人你要记得把你海外的账户，我刚刚讲的要 disclose， 要揭露出来了。所以在移民前移民后呢，很多人都不知道要做一个财务规划。我们这边提醒各位，有很多人要移民的话呢，趁这个时候一定要去请教一个会计师做移民前后的财务规划。原因就是因为很多海外的资产、海外的账户不报，现在除了罚款金额高的话呢，可能有 criminal 会有坐牢的危险，所以我们劝各位一定要小心的注意你的自己的资料，报税很重要的。嗯哼，好，我们知道了林会计师，您在3月3号的美华银行所举办的这个新税法的研讨会呢，将会有进一步的说明，是不是为我们预告一下这场说明会的重点呢？是的啊，我们3月3号的演讲是华美银行所举办的哈，在 CDO Industry 的他们的 office 哈，我所讲的会讲到什么？低收入所得税的退税，有很多人有所得以为不用报而失去这个权限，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在2012年以前，我们有所谓的赠与税减免，我有个500万的免税的赠与哈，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题目，我们那天会讲。再过来就是所谓的8938、8949的表格呢，这是新的，应该注意哪些？我那天我们会说出来。还有呢，汇出款、汇入款到现在要注意哪些？因为美国国税局注意你的海外账户，所以你汇出汇入的钱呢也要特别的小心。最后一个就是所谓的海外账户的财产揭露，我们也会在这边跟各位报告说应该注意的是哪些。当然我在这边最后一个想提醒的，有很多的留学生在2011年毕业，他有去上班的话，留学生记得你第一年上班所
所拿的薪水有一个叫所谓 Social Security 7.65，雇主跟员工都不用缴这个税，很多的雇主不会哈，而使得双方失去了权限。7.65各方两个加起来是15.3，同时雇主的所谓 FUTA 0.8%的所谓的所谓的失业救济金的部分哈，也是可以不用付的。所以各位注意，第一年毕业学生一定要跟雇主讲说有这个权限，双方都可以减税。好，非常谢谢林会计师为我们说明今年在报税的时候有哪些事项你比较特别注意的，谢谢林会计师您的说明。